对于考研政治而言，我不知道大家了解多少。如果你告诉我考研政治是一门课，我不能说不对，但至少不够准确，不够全面。它是几门课呢？按照考试大纲的要求，你们考试考五大板块。这五大板块实际上是几门课呢？五门课。它是你们本科生中220学时共同构成一个考研政治一门课，在这五大板块当中，哪个板块最难呢？毫无疑问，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最难。我说它最难的含义是什么？有同学说，我们也学过呀。那我就要问你了，本科阶段，你上过几节政治课？你听过几节？那回过来说，我说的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最难，这不是最简单，或者叫不是最主要的意思。那最主要的意思就是说，对于你们考试而言，我把考试答案告诉你了，你都不知道为什么。你会问我，为什么正确答案是 C 不是 B？ 这就是我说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最难的含义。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最难，有同学说，那我能不能不考？那我告诉你，不可以。为什么？因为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在你们考试当中要占到24分。24分是什么含义？你如果把它丢掉的话，你的总分肯定不可能够你复试，就你不能保证你进入复试。既然没有退路，那大家只能知难而进。作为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在你们考试大纲当中规定，叫做有8个一级考点。那什么叫一级考点？就是一共我要讲8章，8章每一章就是一个一级考点。这8章一共构成什么呢？构成24分。你发现，如果我把这8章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概论，这8章具体来说，它实际上是讲几块呢？讲4块。第一块就是我们说的绪论，马克思主义是关于无产阶级和人类解放的科学。所有的任何一门科学都有绪论。其实大家知道，绪论无外乎讲什么？无外乎讲什么事？然后它怎么产生的？它有什么特点？怎么发展？啊，马克思主义的绪论也不例外。我就讲这4个问题啊。那么从第二、第三、第四这3章，你发现我左面就加了一个内容，叫做马克思主义哲学。我不仅加了马克思主义哲学，我底下还加了一个14到18。那这个含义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是马克思主义3大组成部分之一。那么它在你们考试当中分值要占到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多少呢？2/3以上。也就是说，在你们24分当中，其中有14到18分是出自马克思主义哲学。2、3、4三章的内容，5、6两章就一个主题词，资本主义。那么它讲的是什么呢？讲的是马克思主义政治经济学的内容，3到6分。最后2章7和8两个主题词，一个社会主义，一个共产主义。它考的是马克思主义的科学社会主义。也就是说，我下面，因为我们是强化班，我要把所有的与马克思主义有关的这4个方面，第一绪论、马哲、政经、科社，我们要把所有涉及到的3级考点一个不落的去概括出来。说到马克思主义，第一个碰到的问题，你得告诉我什么是马克思主义吧，你总得给它下一个定义。好，我们展开来讲啊。第一个知识点，马克思主义的本质，从现在开始要习惯于老师用标准的术语去表示。当我说马克思主义本质的时候，或者说马哲的本质，或者说意识的本质，都是一个含义，就是什么是马克思主义，我要给它下定义。我不原封不动的把这个讲义上的原话，我不需要照本宣科的给你念一遍，我给你解释一下。既然我要讲马克思主义本质，就是说什么是马克思主义，有几个啊。第一，你要知道马克思主义创始人是谁。
那就是马克思主义是由马克思恩格斯创立的。这是第一个，按照创始人来讲，马克思主义是马克思恩格斯共同创立的。那显然，如果要考马克思主义的话，创始人，你觉得重点应该在马克思还是恩格斯上？那我给你个建议，重点肯定要放在恩格斯上。也就是说，马克思主义是马克思创立的，我想这没什么可，我不能说没什么可考的是吧？即便考，你觉得谁不会？哎，这种题目就是非常简单的。显然，我的重点不在马克思上，而在恩格斯上。所以，如果你想加一个重点的号的话，一定加在恩格斯。第二个，马克思恩格斯之后，马克思主义还需要发展，继承者所发展的。那马恩之后，谁是马克思主义最重要的一个继承者呢？列宁，大家都知道。列宁之后是谁呢？大家说毛泽东，没错，那个叫为他们的后继者所发展。从马克思主义的内容上来讲，它叫做以批判资本主义建设社会主义实现共产主义为目标的科学理论体系。那么如果从马克思主义的阶级属性上来说，它是代表什么呢？它是代表无产阶级的，所以是关于无产阶级和人类解放的科学。第一段关于马克思主义的本质，我们叫做马克思主义的本质内涵，就是我们说的是什么。第二段我们讲的是马克思主义的构成，或者说外延，它的一个组成部分。马克思主义是由三大部分，从它的内容上来说，三大组成部分：马克思主义哲学、马克思主义政治经济学、马克思主义科学社会主义。这三部分共同构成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或者说它最核心的内容。在这三部分当中，既然是三部分了，一定相对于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而言，它有不同的地位和作用。在这三大组成部分当中，谁处于核心地位呢？科学社会主义。因为科学社会主义揭示的是无产阶级人类解放实现共产主义的一个学说，所以它就处在核心地位。那大家说马克思主义哲学是什么？我说马克思主义哲学是理论基础，先放到这儿啊。我后面会讲到马哲的时候，我会讲为什么马克思主义哲学是理论基础，政治经济学就不能是理论基础，一定是由马克思主义哲学的研究对象决定的。政治经济学是主要内容，大致说到这儿，这叫马克思主义的本质，从它的本质内涵和外延两个方面，我们给马克思主义下了一个定义。马克思主义什么时候产生的呢？马克思主义诞生在19世纪40年代，如果我用一句话概括的话，叫做诞生在19世纪40年代。那为什么马克思主义既不是诞生在18世纪，也不是20世纪，一定是由19世纪40年代社会历史条件、实践基础、思想理论渊源决定的，也就是第二个知识点，我要讲马克思主义产生的背景。我们从几个角度去讲呢？三大角度去揭示马克思主义产生的背景。第一个，我们从马克思主义产生的经济社会根源做概括。如果我们对经济社会根源用一句话表述的话，它叫资本主义经济的发展为马克思主义的产生提供了经济社会历史的条件。重点词你发现老师放在哪儿了呢？放到资本主义经济的发展，发展两个字。也就是说，不是说马克思主义资本主义，或者说人类社会发展一进入到资本主义社会，马克思主义就诞生了。世界历史什么时候进入到资本主义呢？大家知道1640年从英国工业革命开始。那马克思主义诞生的时间节点是什么呢？1848年2月共产党宣言的发表作为标志。那我说到这儿，你就应该知道，从1640到1848，这叫资本主义经济的发展。为什么不能说资本主义一诞生马克思主义就产生了呢？因为
资本主义是人类社会历史发展的一大进步，那它是进步，你为什么要推翻它？显然，只有当资本主义发展到一定时期，发展到什么时候呢？发展到它有着自身不可克服的基本矛盾，经济危机的时候出现的时候，说的通俗一点，它开始走下坡路的时候，马克思主义才可能诞生。所以我们叫资本主义经济的发展，发展到出现了过剩性经济危机的时候，这时候一个新的理论诞生的经济社会历史根源就具备了，为马克思主义产生奠定了经济社会来源。第二个，我们从马克思主义产生的阶级基础和实践基础来概括，叫做无产阶级走向成熟。当整个社会历史，整个世界啊，社会历史进入资本主义，无产阶级和资产阶级作为一对基本阶级，资产阶级是统治者，无产阶级是被统治者。这个时候，无产阶级显然离成熟，那应该说很遥远。如果它成熟，它就不能叫被压迫阶级。当随着无产阶级革命的深入，无产阶级提出了自己的理论武器，需要无产阶级提出了历史使命，消灭私有制，实现共产主义。那怎样消灭私有制，实现共产主义呢？无产阶级需要自己的理论基础，这时候马克思主义应运而生，这叫马克思主义诞生的阶级基础和实践基础。一定有一个大前提，无产阶级革命走向成熟，从自发走向自觉，作为一个独立的一个阶级形态出现。第三个，我们要讲马克思主义诞生的思想来源。当我们说到思想来源的时候啊，大家要知道，任何一门科学啊，它都是对之前的一种文化遗产的继承，同时一定还有发展，它才可能我们所说的成为一个新的一个理论。那马克思主义诞生的直接思想来源它有几个呢？有三个：德国古典哲学、英国古典政治经济学、英法等国的空想社会主义。那为什么马克思主义诞生的直接思想来源有三个呢？我用的是直接啊，思想来源所有的我们说的作为马克思主义诞生之前的那个精华的东西都对马克思主义诞生有影响，但它不能叫做直接思想来源。马克思主义的直接思想来源为什么是三个？因为马克思主义是由三大组成部分马哲政经科舍构成，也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诞生的理论前提是德国古典哲学，马克思主义政治经济学诞生的理论前提是英国古典政治经济学，马克思主义诞生的科学社会主义的理论直接理论来源英法等国的空想社会主义。如果把这三句话稍微展开一点的话啊，叫做德国古典哲学啊，它是18世纪末19世纪初。那马克思主义哲学什么时候呢？马克思主义哲学是19世纪40年代诞生的，也就意味着说马克思主义哲学前面的，从西哲史的角度，前面的最后一个流派就是什么呢？就是德国古典哲学。那说到德国古典哲学，德国古典哲学五大代表人物：康德、费希特、谢林、黑格尔。我说的是费尔巴哈，带有顺序的啊。你不需要知道这五大代表人物，但你总得知道两个。哪两个呢？一个是黑格尔，一个是费尔巴哈。那黑格尔和费尔巴哈与马克思主义哲学诞生有什么样的密不可分的直接的联系呢？马克思主义哲学批判地继承了黑格尔哲学中的合理内核，它的合理内核在哪儿？在辩证法，借鉴了黑格尔哲学中的那个合理的东西啊，叫辩证法。批判的继承批判了什么呢？批判了他的唯心主义。费尔巴哈，马克思主义哲学借鉴了费尔巴哈哲学中的唯物主义，
克服了他的形而上学，创立了马克思主义哲学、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我下面说一句很重要的一句话，这句话我在讲第二章具体讲到马哲内容的时候我还会强调。所有的当我们说到马克思主义哲学的时候，它的概念都是一对儿一对儿的。我刚才就用了非常重要的，在全部马哲中最重要的两对对子啊，一个叫唯物唯心，一个叫辩证法和形而上学。黑格尔是辩证法大家，他的辩证法是什么呢？是唯心辩证法。费尔巴哈是唯物，他的唯物是什么唯物主义呢？形而上学唯物主义。他都是一对儿一对儿出现的。我说了，黑格尔是辩证法，他就是反对形而上学的；他是唯心的，那他就是反对唯物的。如果光讲到这儿，恐怕还需要再稍微延伸一点的。你看，我刚才在说到马克思主义哲学的时候，马克思恩格斯批判的继承了黑格尔哲学中的合理内核，批判的继承了费尔巴哈哲学中的基本内核。我一个用合理内核，一个用基本内核，这两个不是名词上的不同，而是它有实质的不同。实质的不同就意味着说，在哲学上只有一对概念我可以用到基本，那就是唯物和唯心。至少我讲完德国古典哲学是马克思主义哲学诞生的直接思想来源，你要掌握到这种程度。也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中的唯物主义来自谁？来自费尔巴哈。辩证法来自于谁？来自于黑格尔。这叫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那个依据啊。关于政治经济学，来源于英国古典政治经济学，以此类推。英国古典政治经济学你也要知道两个人物，亚当·斯密、大卫·李嘉图。他们的伟大成就，在经济学上的伟大成就是什么？是劳动价值论。马克思最伟大的那个我们讲贡献，在政治经济学当中是什么？是剩余价值学说。一定当我们要揭示剩余价值学说，资本家剥削工人的秘密，一定是建立在劳动价值，我们讲劳动价值论基础之上的。所以英国古典政治经济学是马克思主义政治经济学的来源。英法等国的空想社会主义是科学社会主义的直接理论来源。大家想一想，空想社会主义，汉语中什么叫空想？大家说空想就是不能实现的，有点那意思。它怎么个空想啊？我们放在第七章空想社会主义三大表现，我们再展开来讲。当具备了这样三大直接理论来源，包括它的经济社会历史条件，马克思主义就诞生了啊。说到马克思主义，第三个知识点，你发现出现了一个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我们这门课在你们考试当中五大板块当中叫什么呢？叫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体系概论。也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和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还有所不同。它的区别在哪儿？当我说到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啊，大家知道它包括什么呢？大家说包括马克思主义发展史，还包括什么呢？马克思主义经典著作选读啊，还包括马克思主义其他的什么什么军事发展史、文艺学等等。那显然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呀，应该说它所涉及的面要远远的大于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那我就要解释，我们这门课叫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不是叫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它的区别点在哪儿？区别点就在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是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中最基本最核心的内容。我用了两个啊，最基本最核心的内容。也就是说，它从内容体系上来说，在那个理论体系中占据核心的那个内容最核心最主要。那么这个核心的内容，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讲什么呢？讲马克思主义的立场、观点和方法，就是那第二句，是对马克思主义立场、观点、方法的集中概括。马克思主义的基本立场
是代表最广大人民根本利益的。所以我们刚才说，只要一说到政治立场、基本立场，一定跟无产阶级有关，对吧？所以它代表最广大人民根本利益。那马克思主义基本观点指的什么？它指的是关于自然社会人类思维发展普遍规律的科学认识，是人类，是对人类思想成果社会实践的科学总结。如果把这个基本观点这句话啊说得通俗一点，什么叫关于自然社会人类思维发展科学认识普遍规律的认识？那我告诉你，这句话就是马克思主义哲学的研究对象。哲学为什么抽象？刚才说了，因为它以整个世界最共性的规律作为研究对象。我用了一个词，共性规律、普遍规律。当我说到一个一加一为什么等于二的时候，大家说这是数学研究的，没错。换句话说，当我说到某一门科学的时候，科学无外乎都是普遍规律，但我一加最普遍，整个世界从科学体系上说，无外乎自然社会和思维的规律。如果要想成为马克思主义的基本观点，马克思主义哲学一定在自然社会思维当中都有的共性的那个东西，才可以成为哲学要研究的对象。这就是马克思主义基本观点的构成。第三，马克思主义基本方法啊，包括什么实事求是的方法啊，辩证分析的方法啊，历史分析的方法，群众路线的方法等等，我点了最突出的四个。这四个在我们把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讲过之后，我想大家应该能够可以把它展开来讲啊。放到这儿，我只是告诉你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它在马克思主义理论体系中它占有核心内容这样一个特点，具有这样一个特点啊。至于它的基本立场、基本观点、基本方法，我们从第二章开始展开讲的就是这三个立场、观点和方法。好，马克思主义在哪儿产生的呢？在实践中产生的。马克思主义要不要发展？当然要发展。如果马克思主义不发展，那马克思主义的生命力就将不复存在。马克思主义在哪儿发展呢？在实践中不断发展。无论它的产生还是发展，都是从实践中产生，实践中发展。马恩之后最伟大的马克思主义者就是列宁。为什么？因为列宁和马克思恩格斯最大的不同，大家知道，马克思恩格斯是把社会主义从空想变为科学，那列宁最伟大的贡献在十月社会主义革命的胜利，使科学社会主义从理论开始变为现实，从而开创了世界历史的新纪元。如果我用一句话去概括，更直截了当的去表述为什么列宁是马恩之后最伟大的马克思主义者，因为列宁第一次把理论变为现实。马克思恩格斯伟大，马克思也就是从理论到理论，而列宁把理论变为现实。那列宁之后最伟大的马克思主义，马克思主义者也好，或者马克思主义的发展，就是马克思主义在中国的胜利和发展。马克思主义和中国化、中国革命的实践相结合，实现了两次历史性的飞跃。一是诞生了毛泽东思想，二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理论体系两大成果。至于这两大成果为什么使马克思、恩格斯、列宁之后在中国的胜利与发展，我想不需要我在这儿展开来讲。你们考试五大板块当中，毛泽东思想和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理论体系占30分，它是放在另外一个板块来讲啊。马克思主义产生发展，马克思主义到底具有什么样的一个特征？当我一说特征的时候，鲜明特征，我换一个通俗的解释啊，大白话解释，就是马克思主义的与众不同之点在哪？马克思主义在人类文明思想发展史上独特的贡献在哪？这就是第二个大的考点，第五和第六我要讲的两个知识点啊。如果我们把马克思主义的鲜明特征用一句话概括的话，
用一句话概括，就是第五个知识点的那个题目：实践基础上科学性革命性的统一是马克思主义基本的和最鲜明的特征。大家知道我一加最，你应该明白什么意思，最突出最重要，变成你们考试那一定就是我们说的单项选择题更容易出的。如果把这句话展开，实践基础上，实践一定是马克思主义的鲜明特征之一，它是基础，是前提。在实践基础上，科学性那肯定是特征之一，革命性也是，二者统一。我把这话展开讲啊，马克思主义具有科学性。为什么马克思主义具有科学性？因为马克思主义是对客观世界，特别是人类社会本质规律的正确反应。当我说马克思主义是对客观世界，就是对自然界、人类社会，那叫客观世界。大家知道，一说客观世界对应什么呢？对应主观世界，主观世界就是人的思维的世界。我后面加了一个，特别是人类社会。我一说人类社会本质规律的正确反应，就是大家应该知道的历史唯物主义的同义语。如果把这句话变成你们熟知的一句话，马克思主义的科学性最突出的表现两个：第一，马克思主义哲学是对整个世界普遍规律的认识，这是它的第一个科学性；第二个表现，坚持世界的物质性和真理的客观性。为什么他点出了一个世界的物质性？大家说世界起源于物质，物质第一性，没错，这就是我们说的研究整个世界的出发点要从实际出发，这叫它的科学性。真理，真理就是我们人类思维，人类思维无外乎两个，一个真理，一个谬误，我坚持真理，这也叫那个科学性的所在之一。在人类思维上，我们要坚持真理，修正谬误，在整个世界认识世界、改造世界过程中，要坚持物质第一性，从实际出发。马克思主义如果仅仅具有科学性啊，还不足以说明它的那个鲜明的特征。马克思主义还具有革命性。大家想一想，什么叫革命啊？说社会革命、科技革命啊，你可以不了解革命两个字，可以不了解革命两个字。但你得知道，革命就是我们说的质变，是发展。那我把它解释一下，什么叫马克思主义具有革命性？因为马克思主义坚持辩证法，世界上没有任何事物是孤立静止的，都是联系发展的，没有永恒存在的，那叫革命；没有永恒存在，就是不断发展的，那叫革命性。你千万别告诉我革什么什么人的命啊，这不是，他讲的是一种方法论的革命。马克思主义鲜明特征，如果把在实践基础上科学性革命性的统一这一句话最鲜明的特征展开，它从四个方面去揭示了马克思主义的鲜明特征。哪四个方面呢？就是第六个知识点我要讲到的，马克思主义的哲学基础、政治立场、理论品质和社会理想，从四个方面去表现概括马克思主义在实践基础上科学性革命性的统一。第一个6.1，我要讲马克思主义的哲学基础。马克思主义哲学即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那毫无疑问，这句话告诉你了，在马克思主义当中，马哲是哲学基础。马哲是由什么组成的呢？两论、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这句话如果把它稍微展开一点，大家看一眼这句话啊，马克思主义哲学的创立实现了哲学发展史上的革命。我稍微把这句话展开讲一点啊，我知道大家都没有读过西哲史，即便没有读过西哲史，你可能也知道在世界人类哲学思想发展史上，有几个呢？三大古老的哲学传统。世界有四大文明古国，只有埃及没有古代哲学。哪三大古老的哲学传统呢？古希腊哲学、中国古代哲学、印度古代哲学。那马克思主义哲学诞生在西方，显然
当我们一说马克思主义创立实现了哲学发展史上的革命，你不得琢磨一下马哲之前是什么，马哲之后是什么？如果说实现了哲学发展史上的革命，最通俗的解释就是马哲和之前的哲学它的那个不同点，独有属于马克思主义哲学的那个特点，就在第六个6.1知识点我讲到的马克思主义哲学的那个基础，它的独特性。古希腊哲学，我也不知道你知道谁啊？大说知道亚里士多德，好，这我都不问。近代哲学，大说我也不知道。我点几个近代哲学啊，近代哲学，首开西方近代哲学先河的是16世纪英国唯物主义哲学家群体，大名鼎鼎的弗兰西斯·培根，他就是首开西方近代哲学的那个哲学家。我一说培根，大家想吃的那培根，没错，翻译过来是同一含义。但是我为什么用大名鼎鼎？我估计有些同学听过这句话，知识就是力量，那句话就是培根说的。那当我们说到培根之后，17、18世纪法国唯物理哲学家，我估计有同学知道什么狄德罗、卢梭，这都可以。下一个就是德国古典哲学，黑格尔、费尔巴哈，我刚提过。下一个就是马哲。那我现在就要问了，马克思主义哲学不同于古希腊哲学，不同于近代任何一个哲学流派，它的那个独特性在哪？我下面讲两句话，它的独特性啊。第一句话，其关键在于以科学的实践观为基础，这叫第一句话的不同。我把这句话翻译过来啊，尽管我们现在都没有讲定话的一句一句的说啊。当我说马克思主义哲学与以往任何哲学一个不同，叫关键在于科学的实践观为基础，这句话什么意思？我用通俗的话解释，以往的哲学都只在于如何解释世界，那你觉得马克思主义哲学呢？关键在于什么？关键在于改造世界，因为以科学的实践观为基础，认识世界的目的在于改造世界，这是马哲与其他任何哲学一个最为突出的不同。第二个不同，就是在他的理论体系上跟以往其他任何哲学流派的不同，他实现了唯物论与辩证法、唯物辩证自然观与历史观的有机统一，形成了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理论体系。如果换一个表述啊，如果大家，我这么问你啊，马克思一生中的两大发现是什么？大说剩余价值学说，那一个呢？大说唯物史观。什么叫唯物史观呢？就是我刚说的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共同构成完整严密的科学体系。也就是说，在马克思主义哲学产生之前，自然观上有唯物唯心的对立，但是历史观上全部都是唯心史观。只有从马克思主义哲学开始创立了历史唯物主义，正是有这样两个，所以我们说马克思主义哲学基础是什么？是马克思主义哲学。马克思主义哲学是什么？是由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构成的。把我刚才说的这一段话把它展开，就是我们教科书2、3、4三章的内容，就是我们的考试内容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当中最重要的那部分内容。马克思主义除了我们讲它的哲学基础，还要讲马克思主义的政治立场。政治立场用一句话概括，叫做实现以劳动人民为主体最广大人民的根本利益。这句话点到这儿就可以了。如果我们把这句话展开，它有三个依据啊，这三个依据我不一一讲，我重点讲什么呢？讲第一个。第一个叫鲜明的阶级性、实践性是马克思主义的根本特性。马克思主义有两个根本特性，一个是阶级性，一个实践性。那这句话谁概括的呢？那我告诉你，这句话是毛泽东在《实践论》中概括的。当我一说到毛泽东的时候，你看我马上要说毛泽东在《实践论》当中，
民间有句通俗的话哈，说毛泽东思想都是一本一本的，啊，邓小平理论都是一段一段的，江泽民学说都是一句一句的。当然这叫玩笑话了啊。当我说到马克思主义的政治立场的时候，代表阶级性永远代表的是无产阶级，那个实践性就是我们说产生、存在、发展那个基础，那个叫实践性。如果我这么问你，马克思主义的根本特性，还说阶级性和实践性，那我要问你，马克思主义最根本的特性呢？我加了个最，你得知道实践性，来源于实践，在实践中发展，所以它就是最突出的。认识实践的目的是改造世界，那没有实践这个基础，全部马克思主义就将不复存在，那就谈不上阶级性。马克思主义的政治立场第三叫做马克思主义的理论品质。你发现第一个叫哲学基础，那叫世界观方法论，第二个代表谁的，第三从马克思主义理论本身而言它具有什么样的特征理论品质啊。如果把马克思主义理论品质啊展开说，它是什么呢？四句话：一切从实际出发，理论联系实际，实事求是，在实践中检验真理和发展真理。如果把这四句话高度浓缩成最核心的一个表述，就是我标红的这句与时俱进，这样的理论品质是马克思主义保持蓬勃生命力的关键所在。那简单说，高度浓缩概括的说啊，马克思主义的理论品质是什么？与时俱进。与时俱进这四个字儿大家都会写哈，我不能说耳熟能详，也差不多吧。你觉得那个时指的什么呀？与时俱进，大家知道与时俱进时代时间，没错啊，随着时代的进化，理论必须要重新界定或者叫新的概括，那叫与时俱进，这叫保持蓬勃生命力的关键所在。换句话说，马克思主义也需要发展，这种理论品质是马克思主义理论本质的反应。那我后面又出现了三句话啊，出现了三，马克思主义理论的本质属性在于它彻底的科学性、坚定的革命性、自觉的实践性，而彻底的科学性是最根本的。科学性、革命性、实践性是什么呢？是马克思主义理论的本质属性。我不知道，我后面加了一句彻底的科学性是最根本的，我不知道如果我不加这一句，我直接问你，科学性、革命性、实践性这三个哪个是马克思主义理论最突出的特征，我估计十之八九你会选实践性。大家说老师刚才强调了半天实践性哈，我不能说，我之所以放到这儿啊，我不能说实践性不对。记得我刚才怎么讲的那个实践性、阶级性，是实践性是马克思主义最根本的特性。你发现我用的主语是马克思主义，那我在这儿叫什么？马克思主义理论。也就是说，马克思主义理论本身它要想具有我们说的革命实践性，革命性就是我们说的代表的谁，那个实践性怎么产生怎么发展，它的大前提一定是科学性，所以它最根本的彻底的科学性是最根本的。至于这科学性表现在哪儿，理论我后面讲的理论都是科学的，如果不是科学的我没有办法去给它展开啊，所以叫马克思主义理论品质那个最突出的特性叫科学性大前提。第四个，马克思主义的崇高理想实现共产主义。那共产主义啊，最崇高的社会理想，共产主义什么特点呢？我在这儿讲了三个：物质财富极大丰富，人民精神境界极大提高，每个人自由全面发展。你看这三大特征，说实话哪个特征都挺诱人的啊。那是不是共产主义社会很快就能实现呢？我想显然不是。我们为什么把它叫做实现共产主义是马克思主义最崇高的社会理想？理想跟现实是一对儿啊。我没有说共产主义不能实现，但是共产主义实现将是一个非常漫长的一个历程。
在人类社会发展过程中，你想一想，物质财富极大丰富，人民精神境界极大提高，得到什么情况下才有可能实现共产？这种我随便拿出一个概念，大家都知道难度非常高。当我说它很漫长的时候，就意味着说一定是要想实现共产主义，它必须有前提，阶级消亡，国家消灭，也就是没有了阶级，没有了国家，才有可能实现共产主义啊。这个过程将是非常漫长。你说22世纪将，我们现在是21世纪哈，你说22世纪共产主义就能实现，那我就给你加上一个定语，我就给你扣一个帽子，它叫盲目乐观啊。我是共产党员，我的党龄比你的年龄都大，我没有说共产主义。你看所有共产党员，中国共产党党员宣誓的时候最后一句都是为实现共产主义而奋斗终身，是吧？但是我们必须做好准备，它这种漫长性、过程艰巨性必须做好充分的思想准备啊！盲目乐观它也不是一个正确的态度。如果我们从四个角度对马克思主义的本质特征展开的话，就是我们刚才从四个哲学基础、政治立场、理论品质和社会理想做了一概括。基本到这儿，第一章的内容呢，最核心的内容、最主要的我们都概括了。最后一个，第七个，学习马克思主义理论的意义和方法。我想这种意义呀、方法啊，都不是很重要的啊。如果考到一个意义和方法呢，理论上说，这种作为一个独立的一道考题出的可能性不大，但我也会给一个提示啊。我在这儿7.1讲了学习马克思主义理论意义，我讲了3点意义。第一点意义，马克思主义是立党立国的根本指导思想，是全国各族人民团结奋斗的共同理论基础。马克思主义是中国共产党的指导思想，这句话肯定知道。那么马克思主义第二个，学习马克思主义理论的意义，引导我们深刻认识，把握不断变化，提高解决问题的能力啊，理论指导实践，那叫提高解决问题的能力。第三，作为行动的指南，光知道不行，还得做到，这叫行动的指南啊。点到这儿足以了。7.2，学习马克思主义的方法，学习马克思主义的方法，根本方法我就讲一个啊，根本方法就讲一个，理论联系实际，仅讲理论不讲实际，跟实际无关，那这个理论不学也罢。理论最大的魅力就在于理论指导实践。如果我们借用一个大诗人歌德的一句诗哈，理论总是灰色的，生命之树常青。换句话，我们学习的所有的东西都是为了应用，就是为了指导我们实际解决实际中出现的问题。第三个，我这儿说正确对待马克思主义的态度，一要坚持，二要发展，这是正确对待马克思主义的态度。这句话我只是放到这儿，但我不展开讲啊，我放到后面讲到认识论的时候，我还会讲这个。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第一章的内容就在这儿，我讲了几个问题呢？啊，我讲大致讲了四个问题：什么是马克思主义？马克思主义产生的背景，第三个我们说的马克思主义的什么叫做什么背景之后讲的什么发展，然后我们讲的是马克思主义的本质特征，至于关于意义和方法点到为止。我讲到这样一个程度，我下面就出现了一个前面没有的啊，出现了一道练习题，老师讲都是按照一个一个知识点，一个不落的强化版我都会扫过去，但你得知道有多少可能性是把题目直接就是老师讲到的知识点讲义上的原话变成考题，有没有呢？有，但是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变化，所以我们会把知识点和应用就是我们说的变成一道考题的能力，我做一点解释。好，我举的第一个例题啊，马克思主义是科学，从根本上说在于它。我给一个提示，你发现题目中就一句话，如果题目中一句话一定是说，如果一堆话啊，一定有关键句，如果它只有一句话一定有关键词。
马克思主义是科学从根本上说在于它，它一定有一个关键词，这关键词是什么呢？从根本上说，你把关键词读懂了，对后面的题目而言特别有用。那从根本上说在于什么呢？在于 A 以世界的一般规律为研究对象。如果你把题目和选项、题干跟选项连在一起读啊，马克思主义是科学，从根本上说在于以世界的一般规律为研究对象，你觉得能不能对应上？凡是能对应上，当我说选项对错的时候，无外乎选项符合题干还是不符合题干啊？大家说我也不知道啊，不知道看第二个。从根本上说，在于始终严格的以客观事实为依据。第三个叫提供了普遍适用的客观真理。第四，形成了完整的理论体系。说实话啊，这个题目是考的比较早的，而且呢也比较难度的，而且我个人认为这个题目是出的很漂亮的一个题目。我说它漂亮，一定是说它以后还可以这样来考你，我才会说很漂亮。如果我把题干中，我把从根本上说几个字抹掉了，在于它，马克思主义科学在于它，大家知道什么叫在于它？就因为什么？马克思主义是科学是吧？你说因为以一般规律为研究对象，显然即便我把那关键词给它去掉了，那个 A 也不能是这道题的正确答案。我说数学是科学，数学在于研究对象决定它是科学，也就是说任何一门科学，它的科学性都不是由它的研究对象决定的，所以把 A 要 pass 掉，肯定不是这道题的正确答案。汉语中啊，一说从根本上说，其实如果你汉语学得好，你觉得汉语什么叫从根本上说呢？大致说来，我们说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我们可以这样说啊，从本质上说。第二个，从根儿起源上说。那我这四个选项中有没有马克思主义的本质呢？马克思恩格斯创造你代表无产阶级的揭示人类说法，显然大家说没有。那就本第二个，从起源上说，正确答案就是二 B， 始终严格的以客观事实为依据。记得没记得我刚才讲马克思主义的科学性？世界统一物质，物质第一性，物质是客观，没错，不能够从主观思维出发，必须从客观事实为依据，正确答案就是 B。 C 一定有同学选，它叫提供了普遍适用的客观真理。那我给一个提示， C 选项放到任何一个题目下它都不可能是正确答案。它为什么？我在真理观上我还会讲，任何真理都有绝对性和相对性，没有普遍适用的客观真理。如果有，那就世界上只有一个真理，就是马克思主义是万能的就够了。显然我一说马克思主义是万能，大家说这话不可能是对的，所以 C 放到任何一个题目下都不符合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 C 形成了完整的理论体系，就是理论体系的完整与否啊，其实是可以作为马克思主义是不是科学的一个依据，但它不能用从根本，就是既没有起源也没有本质，所以它不能是这道题的正确答案。那我说到这儿，大家知道马克思主义是科学，你看很简单的一道单项选择题，你要涉及到老师刚才讲的第一章的哪些知识点，我才可能把这道题做对，还是蛮有难度的。所以所有老师在这举的例子，想一想它对应哪个知识点，对应上了，符合题干，符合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它才能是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好，又出现了一道练习题。这个题目呢很简单，全部马克思主义学说的核心和理论结论是 A 唯物史观， B 剩余价值学说， C 科学社会主义， D 无产阶级专政学说。这个题目本身呀没难度，就是我第一个问题第一个知识点就讲的马克思主义三大组成部分，
那在三大组成部分当中，谁处于核心地位呢？科学社会 C。 如果这个题目就这样的话，我就可以不讲了。问题是，我下面给大家提一个基本的要求啊，当大家做任何一道真题模拟练习题的时候，一定把一个题目当成四道题来做。也就是说 ABCD 四个选项，对为什么对，错为什么错，必须要非常明确。对正确无外乎符合题干，符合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错要么不符合题干，要么不符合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就以这道题为例，你发现我左边出现了一个啊，讲义上没有的。如果我把这个题目四个选项 ABCD 啊 ABCD 不变，唯物史观、声音价值、科学社会理、物理专证学不变，我给它换成另外，把题干换了，我下面问了四个啊，马克思主义学说的核心内容是什么？如果把第二个，马克思一生中的两大发现是什么？第三个，马克思一生中首当其冲的发现是什么？第四个，科学社会理创立的理论前提是什么？说实话，我把这四个任何一个问题换成一个题干，它的答案都不同。我在这儿不会告诉你结论，自己研究去。讲完了全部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之后，你能不能把这四个问题要准确的回答？至少第一个，马克思主义学说的核心内容，我刚才我就讲了，是什么？那个叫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所以我给了一个提示，试着去做一做啊。好，第一章的内容我们就讲这么多，从第二章开始就要进入到马克思主义哲学的基本内容。